又回到我们国立教育广播电台，每个星期六跟星期天的凌晨零点到一点钟，多爱自己一点点，我是念洛。在今天听见生命的美好当中呢，我们要继续邀请到我们哈佛心灵成长协会的刘心阳医师陪伴所有朋友们一块来看看生命里头我们到底该做些什么才是对的呢。当然聊到这呢，不禁就想到了，事实上在我们生命过程当中有许许多多的选择，对吧？我们来听听刘医师的分享。我们生命中我们的确拥有选择，我们的确真的知道在生命中不同的选择创造不同形态的生命。有些生命是无趣的，是勉强的，只是支持生命活下去的，但有些生命是丰盛的，是欢喜的，是有的。所以你今天你来问我说生命该做什么是对的，哪有人能够带你回答这个话？你长相跟我不一样，个性跟我不一样，如果生命在这一世不是唯一的生命中，我们连这一个生命的长河中，这一世的生命中，我们面对的选择的该要去学习经验的也是不一样。你永远不能够问任何人这个问题，你只能够去问你自己最深层的无意识，说我该做什么。怎么问呢？你需要安静。任何在企图心下，在野心下，在想去祈祷什么东西的情况下，去面对一个期望，一个行动计划的时候，你必定有压力跟痛苦，因为你想达到什么就有达不到的风险。如果我不是呢？如果我面对一个工作，我真的很欢喜面对一个工作，我是因为我欢喜面对这个工作，所以我是不是就不计较答案是什么。如果我看到一个异性伴侣，我就莫名的心中一阵子欢喜，我就对这个异性伴侣有强烈的一种好感。就像你看到一朵花在花园中，你会不会想去接近这朵花？你不会刻意去思考，你主动的会去接近，你会低头去闻着它的芳香。你看到一个真正某种异性伴侣，你会走过去，你会主动的就发生一种相互之间去互动的关系。所以今天是一个很重要的课题，可能是生命最重要的课题。因为既然我们是一个动态体，我每天都要为我们所做的内容中，我们有责任要添加，那做什么东西是对的呢？要做自己真正欢喜去做的。那你要聆听得到这个声音，你就不能够动用一般所谓的思想，因为思想都是我为中心，叫自我中心，就是为了我自己的好。我去追求一个事业，我去赚钱，我去追求一个伴侣，我每件事情都是为了我。我追求一个伴侣其实还是为我，因为我寂寞嘛。我追求一个事业因为我没有钱嘛，或者我需要一个很崇高的社会地位嘛，我需要掌声嘛，所以我去竞选总统，我去竞选某种立法委员。其实我的背后都隐藏着要有种其实，当然这是一个交换论嘛。那你认为说那你要去追求中，你追求到了才会快乐，那你就要小心，对不对？那个选立委不是每个都当选啊，一个人要赚钱不是每个都赚钱，那个天下太多的事情是无常的，所以这是一个风险。但如果你不是，你真的很欢喜的去做心中想做的事情，比如说你说我好想到欧洲去，那你心中就会想到很多的事情。那如果我能够去追随我内在深层的这样子自由的声音的时候，我每一天都是欢喜。那你说那这个声音从何而来呢？你现在在问的时候就是那个思想了。好，你必须要让自己安静。所以不好意思，那这就不是一个逻辑说服的问题了。你说我想从今天起，刘大夫，你已经说服我了，我不打算再听我内在的小我不断的去告诉我做东做西，搞得我又烦又有压力，而且我经常又不成功。我说不必啊，那你要去听他吗？你需要安静。安静是一个每个人都要去面对的生命的课题。很多人认为说哦，这个安静我懂嘛， meditation
也可以叫禅定嘛，和尚都在做，我又不修佛，我做什么东西？这是有些人讲，有人说、嗯哦、我不要做，我不要做，我做不定的啦。那好多人都说坐不住、啊，都不要做嘛。有人说我这是小，我是个孩子嘛，这个都是老人家做的嘛，和尚做的，我不做。所以每个人都在推脱，也就是这个样子。看你的生命走到现在，好像不怎么妙嘛。我写过一本书叫《潜意识对话》，里面这个章节中我特别提到每一个人都该静坐。我讲这个话其实我自己也不好意思，因为我真正在静坐开始到现在也不过大概就差不多十年前最多了。我以前在美国念书的时候学静坐也没做，年轻的时候就爱冲嘛、嗯、哼，爱去抢东西，要东西，企图一些东西，期待一些东西。慢慢慢慢最近当然我开始去觉悟到了、啊、所以静坐是每个人的工作。你知道当你静坐，静坐是个很简单的模式，但是有些人刚开始比较难。如果你静坐后，你自动就会有那个声音。你不要问我说，刘大夫，我内在自由的呼唤是怎么来的？ 你不能说开始呼唤吧，那个又是思想，那又是一个思想的模式。对对对，他不会，他有点像是你这样讲、哦嗯、有一天呢、哦，你穿着一袭很轻柔的白衣，赤裸着脚踏在温馨的夕阳沙滩上，看着夕阳中、满天的霞光、嗯、然后风轻柔地吹过海面，阵阵波涛打上沙滩，然后 远处海鸥鸣啼，你心中忽然间升起一个声音说，带着父母去旅行吧、嗯、听懂我的意思吗？是是，你回去也就说，爸妈，让我们一起去旅行吧，这么多年你们都照顾我们，我们都好没有好好在一起聊聊天，让我们去旅行吧。这个念头从来在你脑海中，你天天都忙着赚钱、啊、像我的孩子啊，现在很多都开始赚钱了，也没有个人跑来请我吃个饭，带我出去看去旅行一下子。忽然间他哪天在海边，在海鸥的鸣啼中忽然间天亮，发现自由心升起来，说，爸，我带你出去玩玩吧。做长辈不会要求孩子，但是孩子在天天做乞丐的路途中他忘了那个无意识。你知道我所说的无意识吗？你静心就会有无意识、嗯、无意识永远是带爱跟慈悲的，没错，而且永远让你做的是生命中加分的。不要低估我讲的话。所以你问我生命中该做什么东西吗？不要再刻意的在小我中去计划了，每一天都去想要一些东西，但是事实上你每一天做的事情似乎也没有什么大差别，只是你聆听的对象不是小我，因为小我永远要你去讨东西，而且希望讨得越多越好，讨的过程中间反正就是压力很多嘛。但如果我不是讨，我在欢喜心下呢，各位跟伴侣在一起就知道，如果你今天你接触一个伴侣，如果你不是想讨那个爱，不是为了消磨那个寂寞，不是因为他长得怎么样，他的社会地位，他家境有钱，都没有，你就是喜欢跟他在一起，请问这个爱情好不好？嗯，如果你的里面叽里咕噜的有一大堆的东西，这个女孩子家世不错，那我现在也在医学院呢、啊、我相信如果我跟他交往，家里不会不同意啊，相信他嫁给我以后搞不好假装是有一些，然后就开始脑筋想太多了。所以你牵着这个小女孩的手、嗯、去看电影的时候，你的脑袋挂的东西是不对的，因为她手上感觉的不是她的温度啊，她想的都是其他的东西啊。对，嗯，我们生命中，我有一个在网站的一个小小的影片，叫做《生命的乞丐》。我在言明中，人生最大的愚蠢，跟对自己最大的诅咒跟悲剧，就是变成一个生命的乞丐。我们生命终究是要走的。嗯哼，我不会诅咒你，你一定活一百岁，但我请你在安静中进到好像要死亡前的五分钟，去冥想那个假设一下嘛。你把手握起来，你真的握不到一个东西。如果生命是的确可以恒存以不同形态，如果哦、那你今天百年其实又有什么长？你手也握不到一个东西，你忙什么？我们经常去忙着要的，都希望放在保险箱里面，放在银行里面，放在抽屉里面。你放心，你走的时候连一件衣服都带不走。嗯哼，最后可能就是
一堆灰撒在大海中了，对不起，我不是要你悲伤，请面对。你知道中国人不爱谈死，但是如果你不能够去透彻的理解死亡跟生命中的关系，你没有办法过这个生命，你必须去理解你是会死亡的。你不要认为生命中是像秦始皇啊，总是去寻找长生药，总是希望自己身体永远是好，110、120、130，活到大家都不敢相信，或者活到你把电话本拿起来以后，所有电话本上面的人都不在了，都在天国为止。来吗？你知道我每一次，我譬如说我不小心我在人群中谈死亡的时候，很多人脸色就变坏掉了。其实你知道真正去理解接触面对死亡能够做得很智慧的人才是生命中真正的赢家。你只有真正了解死亡，你才懂得把生命过好。我们再来一次，我们冥想死亡前的5分钟，我手上一个都拿不到，我连衣服都穿不得一件，而且我的肉身也不在，就变成灰土嘛，对不对？所以我当我回想一下，我从20岁、30岁、40岁，不管什么岁数，我一直想要一些东西，我没有一个是拿得走的。以前有一个叫做Chasing the Light， 追逐阳光这本书，就是美国安侯的这个他的 CEO 得了大脑癌，他知道的时候只剩3个月，他这3个月中，他很理性化的就做了一个安排，安排说我走前该做什么。他真的很丰盛的，在这3个月做了好多他计划要做的事情，而且包括在痛苦中写那本书。这里面包括要陪家人去旅行好重要要多陪孩子们分享一下爸爸的生命的经验。以前走在路上踏过别人的血迹，这时候要回去说对不起，曾经下过的重话。你知道人很有趣，越爱的人越下重话。没错。对那些下重话的人说，爸妈，其实我是爱你们的，那些话我都是无心的，去拥抱他们，谢谢他们这么多年对你的照顾，把你带到人间，去释放那个爱，去放下那个恨。这都是你在3个月内要做的事情。你绝对不会去做的就是去赚更多的钱说没有关系我还有3个月嘛抢更多的地位。你是立法委员又怎么样，你是市长又怎么样，没有怎么样。你说我服务，我没有说服务不好啊，但是又怎么样嘛？我在讲的是你你手一摊，你没有带着走的。你不要以为你做总统你到天上去你有带着走的，总统说没有错，你的位置比较高，因为你曾经是总统才怪，重新计算的。如果有生命外另有生命的话，可以吗？我今天这样讲，我希望听众听了要欢喜。你有智慧，你听我谈死亡你要欢喜，你要从死亡的理解中知道生命没有带着走的，生命就是一个经验。这就像是聂若你讲的真好，生命不是一个追随追求去取得什么的一个乞丐过程。因为生命真的是好短。各位看过这个到了郊外溪流吗？溪流急，水很急嘛，冲击到岩壁，泡沫都在，好大一个，砰，它就破掉。我们人就是一个泡沫嘛。是啊，其实相信很多朋友常常都把一些老生常谈的话挂在嘴上，比如说呢，生老病死是人生呢必经的过程，还有生不带来死不带走，这些我相信都是大家熟悉的话语。但是我们人生就像这泡沫一样，有生就有死如果在这样的一个逻辑跟循环当中，那么在面对死亡的时候，究竟我们在怕些什么呢？面对生命到底该如何的做选择呢？不过刚刚讲到了生命，那生命这件事情其实就是有生即有死，对不对那我们都很清楚刚刚出生的时候呢，我们是光溜溜的来到这个世界，那么要走的时候呢，我们什么也都带不走。既然明白这个道理，那为什么在面对死亡的时候总还是有许多的恐惧跟害怕呢？我想呢，继续我们来听听刘医师的分享。
哦，那你说那我该做什么呢？它不过就是一个经验，然而这个经验的背后可能隐藏着学习。如果生命万利用生命，几率很大，生命就不是偶然的，它可能拥有一个学习。我不小心好像在传教，我尽量不要了。嗯哼哼，啊，况且今天就算是生命万没有生命的话，你该怎么去过得比较快乐？那放心，绝对不是去乞讨了。所以它是同义词，好不好 ？OK 了。所以面对一个生命中，我能够带走的是什么？生命的这个经验中我学到的是什么？我们要仔细地去聆听心灵的一个自由的声音，这个声音的本态中，它对于一个生命的一个经验，它这个经验的过程中经常都会带着关怀、仁慈、爱、勇气跟智慧。你放心，自由的声音会让你勇敢地去做，而且那带来的喜悦感是会延续的，那是深层的喜悦。嗯，真正的喜悦来自于自由，任何去学习的、复制的、被强迫的、不得已的而产生的生命行程中，永远会带着压力，更不快乐。嗯哼，所以很多人经常在讲说啊，我这日子过得也真苦，等我退休就快乐了。你知道我曾经做过一个试调，就是问很多的人说，如果生命你现在已经比如说50了，那我说这样子吧，我可以用魔术让你再回到14岁，你会不会去？几乎90%都不会去。那你都已经自己判定生命走过来走得不怎么恰当。因为这样讲，各位还记得曾经有一个好欢喜的晚上，碰到一个帅哥一个美女约会，好快乐的一个晚上，记得那一晚吗？需要不需要重复1000次？可以吗？哈，那我今天一个天使说我给你个愿望啊，你现在50了，你可以回到40岁，但记住要重新来一次。每个人都摇头说不必了，不必了。那好，我不知道你要不要，但是我在做试调，95%的都不要，我也不要。嗯，好奇怪哈。如果今天，我们用逻辑学，如果今天你经验过的部分是你不要的，表示你是否定的。嗯，没错，我刚不是跟你讲跟一个帅哥美女好罗曼蒂克的一个烛光晚餐的晚上，这个一千次都没有问题的。所以我们是不是生命中我们好像做错了什么？没错。嗯，对不对？对，不要再欺骗自己了。你说好，刘大夫，今天你这儿讲啊，我可真是脑袋打开了，我知道从今天起啊，我要换一个方式面对生命。恭喜你，只要你愿意去换，你必成功。那你说你怎么换呢？不是来问我该做什么，我讲的与你无关，没有一个人可以再教导你，所以你可以到我们的网站。对不起，我不是做广告，这是唯一的一个方法，因为好像也目前只有我们才有。就是说我们的网站中有个叫潜意识对话 DIY， 它是个语音引导。因为你刚开始静坐有点困难，你坐不定了，你可能坐了3分钟5分钟你就睁开眼睛，所以你就不能够去领会内在自由的呼唤，所以你就去网站，它会有个语音引导伴随着音乐。其实我觉得蛮容易，很放松，就听听了之后你会进到一种蛮轻松平静的一种没有什么思想的一种境界，那就是我讲的无意识。没错，那你经常听，听久了以后呢，你可以放手，不要再听了，改成自己去静坐。静坐的时候我也有一些专门谈静坐的方式，你能够每一天花个一点时间把自己放在无意识，你就会变成爱因斯坦。你经常会聆听到声音，所以有一天你会变成贝多芬，你会开始创作了。你会变成爱因斯坦，你会发现一个绝对论，然后你会变成某一个人，在工作的时候莫名的你不再去 copy 别人了，你不再每天做，你开始有新的想法，对，新的创意，新的见解，然后你对人你的关系不再索求了，你碰到爱你真的在谈爱然后你对于生命中每一个丁点中，你不再以渴求、乞讨跟压力，
来做他的旋律了，你完全只是你想去做，就像半夜想吃根香蕉一样的、一样的议题，这样子的生命好不好呢？当然好棒啊。好，但是100个人讲做到的不到10个，你知道为什么？嗯，因为今天讲明天小我说不要了，那个不对的，太累了。你知道我们这样谈已经有快两年了、嗯，有多少人因为我们这样子谈，你有像我们两个这个谈，我也不是工作，你也是为了兴趣，我们多么希望观众跟我们的缘分能够去，听众啊跟我们的缘分能够去分享。但是您必须要去理解到一个陷阱，这个陷阱就是当您在聆听的当下是有冲动的，是有感觉的，明天有一个清明的一种引导呼唤，但是3个月后又不见了，嗯，又开始卷入滚滚红尘，小我又开始每天告诉你说去要这个吧，去赚那个吧，去抢这个吧，我们又被打回到原点。我们生命中能不能给自己一次机会，是真正的去坚持啊？静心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生命中，去让自己生命变得更自由、更有智慧、更丰盛的一个很好的方法。但静心不是一门技术，没错，它只是要请你思想不要刻意的在运作的一个安静的模式。因为我经常在安静中，我就会接到讯息，你不知道，我刚刚跟你分享我唱歌，对 对, 对，我最近想我堂堂的一个心灵讲师，我乱讲哈，我现在忽然间我改去唱卡拉 OK 了，那、唱得挺好的。您这样子讲，我也不敢说不对，我就唱嘛，我唱的时候我自己播放，我就好快乐。我最近就跟我老婆讲，我决定年底的时候啊，要找一个 pub， 然后举办一个演唱会，不是因为我唱得好，而是我想给大家分享说，生命中拥有各种可能的选择。嗯，我不知道你会做什么，也许你会去太空，也许你会织毛线，也许你忽然间你抱厨房去，你天天在创作做菜，我不知道你要做什么，我真的不知道。但是我觉得生命中从工作开始起，能够不能够不要每一天宵规潮水做一样的事情，然后做完之后觉得很无趣，或者每天喝5杯茶就下班了，每天重复一样的在燃烧生命，而是你生命中你面对工作，你不是为了工作赚钱本身，而是你真正想做些什么。我们从工作中间我们找不到乐趣嘛，对不对？我们从关系中间，我们现在面对关系，我们一定要从关系中去拿东西，还是我们可以从关系中去给？我们看到了关系，父亲母亲亲切的关系，我们都愿意去面对。但是我们碰到陌生的人，一个乞丐，一个需要帮助的人，一个世界的灾难，难道我们就默默的就不再理会了吗？我们的心真的是如此吗？像个乞丐中吃中了药吗？还是我的心今天起我开始自由，我变成像天使？我们有一颗天使的心吗？你知道吗？人生有爱才会快乐。一个去想要东西的人很难会快乐。所以我今天拉拉杂杂讲了这么多，也要谢谢这位年轻的这个伙伴啊，提出他在问人生我该做什么。人生没有人能告诉你该做什么，你必须要让自己安静，去聆听心中天使的声音去告诉你，而那个事情你去做必定是有爱跟仁慈的，必定是有创建的，而会让你生命去丰盛欢喜，也只有请你回答才会是最好的答案嘛。这是对每个人的课题，请不要说我老了，你只要还剩下5个月就是很长，每一天都是一个单元。所以我们说活是活在什么？当下。当下。嗯哼，请不要活在天天在算几天，我每一天就是要去好好过嘛。你不要说，哎，我现在已经43岁了，我再拼7年，我房屋还款还完了，我到时候我这个家里处差不多了，孩子这个也不需要再负担了，我就要开始去真正的享受。你完蛋。嗯哼，不要去规划那个退休的生命，就是今天，你必须负责从今天开始起，你要过得如何能够丰盛、自由、美满？你不要以为这是不可能的，那是因为你从来没有试过。
这样子。是没有试过，不是没有想过，大家一定要想，要听清楚，要行。对对对，我们要去行，而不是知。所以说知行合一，知行合一，我知道了，但是我的重点在行，或者我行的时候我不必知道，我就这么去做了，当然更好。所以听众们，这是一个机会了。那我跟念洛也是这么久来，我们心中是有一个善念，我们总希望说我们微薄的一些不成气候的一些这种生命经验，但是我们希望不是填充这个教育电台一个小时的时间，我们真的有这个心，我希望跟大家去真正去分享，也希望您聆听了后不要不当一回事，去好好的去考虑这是不是值得你去尝试。如果是，就让这个行超过这个值。哎，那好棒哦。其实今天刘医师，我非常感谢哦，透过这两次的时间里面在分享的部分哦，谈到就是你愿不愿意自由的去经验你的生命哦，这个自由的经验的过程当中，我再一次强调那个感受，那个喜悦感是持续的，而不是说你要多大的用多少分数去评估，你无法衡量。您这多那么多年您的广播工作，如果不是在这个心下，你做得下去应该早就离开了吧。是是，所以我想那份现在用一些比较白话的方式或许讲它叫热情，是那当然是不管你用任何的形容词去形容它，它就是要你很自由的去经验你的生命。是，这是祝福也是智慧。我也恭喜也鼓励也祝福我们所有的听众们啊，起而行，不要听完后三天又忘掉了。好，自己给自己一个监督计划好了。对对对对对，我检视一下。不过在这我真的要非常谢谢我们的刘新阳医师在空中的分享，谢谢刘医师。谢谢大家给我这个机会，谢谢。